大家好，欢迎来到体育比赛传奇。在之前结束的尤伯杯比赛当中，中国羽毛球队没有能够实现卫冕目标，女双表现不佳是最根本的原因。其中，世界排名第一的樊晨组合陈清晨、贾一凡没有帮助中国队拿下关键一分，成为了比赛的转折点。而在随后举行的泰国公开赛当中，樊晨组合同样表现不佳，面对老对手松山奈未和志田千阳，在先赢一局的情况下连输两局，可以说现在的樊晨组合急需冠军来提振士气，而印尼大师赛就是他们证明自己的绝佳舞台。在首个比赛日当中，陈清晨、贾一凡在女双首轮遭遇到了东道主组合库苏玛和阿玛利亚。在尤伯杯的赛场，两队组合刚刚有过一次交手，樊晨组合笑到了最后，这也是赛前球迷看好他们能够轻松晋级的原因。比赛开打之后，过程也如同球迷预期的那样，樊晨组合将主动权牢牢掌控在自己的手中，最终直落两局，以2-0淘汰了东道主选手，晋级印尼大师赛女双第二轮。首局比赛开打之后，东道主组合库苏玛和阿玛利亚在主场球迷的助威声当中开局势头很猛，一度取得了2-0的领先。不过在陈清晨和贾一凡稳住阵脚之后，靠着积极的强往前，连得四分反超比分。不过有主场加持的库苏玛和阿玛利亚运气不错，靠着擦网球再度以5-4取得领先。不过樊晨组合非常轻松，靠着对手的回球失误和发球环节主动拖后场连续得分，很快就拉开了分差，并且以11-5的优势进入到了首局的技术暂停。比赛重新开始之后，陈清晨、贾一凡在进攻端连续抓对手的结合部，让库苏玛和阿玛利亚打得非常难受。由于畏惧樊晨组合的后场进攻，印尼组合开始更多给往前小球，强网意识出色的樊晨组合也充分利用这一点连续拿分，不断扩大自己的领先优势，最终以21-12轻松拿下首局，取得了开门红。第二局比赛，背水一战的库苏玛和阿玛利亚在明知自己多拍回合很难占到便宜的情况下，开始和樊晨组合拼前三板，而且只要有机会他们就果断上网截杀。这一主动变化也取得了一定的效果，帮助他们开局阶段取得了5-3的领先。但是陈清晨、贾一凡能够长时间世界排名高居第一位，技战术上没有短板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在摸清对方套路之后，樊晨组合更多给对方后场球，很快扭转了落后的颓势，并且以11-7进入技术间歇。重新回到赛场之后，印尼组合面对樊晨组合超强的控制力依旧没有任何的办法，只能眼睁睁看着比分被拉开。而陈清晨和贾一凡也没有和对手过多纠缠，轻松以21-13锁定胜局，昂首晋级女双次轮。从双方的整体实力来看，陈清晨、贾一凡的优势还是非常明显的，因此本场比赛对于他们而言更大的意义在于适应场地和找比赛的状态和感觉，期待随着赛程的深入，他们能够越战越勇，力争在本届比赛能够夺得冠军。这里是体育比赛传奇频道，点赞和订阅是对我们最大的帮助与支持，谢谢大家，下期节目见。